我告诉你啊，年夜饭的餐桌上你一定要学会知道花开富贵，寓意年年富贵，土豆垫上筷子，红薯切花刀不要切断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头都想大了好几圈，能不能给个小红心鼓励支持一下，非常感谢。切成和你一样漂亮，放入盐水泡软，再均匀裹上玉米淀粉，油温五成热下锅，炸至定型熟透捞出，锅留底油，倒入一小包糖醋汁，再也不用担心糖醋比例掌握不好。它还可以做糖醋排骨、糖醋鱼，都非常好吃。熬制粘稠后淋在土豆上，撒上白白的黑芝麻即可。赶紧动手给家人做起来吧。